五四三二，姑姑，姑姑，好了，嗨，各位来了，嗨，大家好，嗨，哦，不是跟观众聊天吗？你们都不定反应哎，我有跟观众讲话吗？哎，我等你开场啊，我还在开麦克风。好的，好，各位，我们今天要来玩的是这个叫做 Oh Dear， 对吗？英文 Oh Dear，Oh Dear， 没错。玩就是这个游戏，然后这个游戏呢，就是我们有一个人会随机成为猎人，然后呢，其他人都是鹿，要躲起来。然后猎人呢，如果没有在指定的规则内杀死鹿的话呢，鹿就变成肌肉猛男，然后给那个猎人好看，让他痛痛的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先来自我介绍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史迪。嗨，小迪你好。嗨，小迪。嗨，小迪。初次见面。露露。哎，下一个是我吗？嗨嗨，大家海吉梅巴克，我是梦见鹿肉，我是今天最像鹿的那一个，我肯定是不会输的吧？嗨，大家可以叫我露诺或者诺诺，耶、yeah、耶！ Yeah、你看头像就是一个鹿，怎么输？怎么输？抽奖。好，下一位是咪咪，我们找 DC 聊天那个。啊，嗨，各位，我是咪咪，然后我不会输，因为我很会躲，我很演耶。Yeah 好好的，好好，下一位繁星。嗨，我是繁星啊，我其实不知道耶、欸、我好像不会演耶、欸、试试看咯。你玩游戏很厉害。哪有，对呀、啊、游戏达人就不会骗人了。我就是那个应该最容易死掉，最纯真，最天真，最会骗人，你真的最像坏胚子的那个。才不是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始今天的第一场游戏。Yes， 好，准备准备，然后多长准备？然后呢？等准备，他就会等一下，然后就会准备开始。哦，好的。哦哦哦，没问题。来有吗？啊，我不知道他还在等。哦，哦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出现一些英文，那我要按什么？你截图一下，不然我不知道。创造或者是什么的，创造公共服务器。不要不要，公共服务下面那个、哦，另外一个。哦，出现一段英文。没有，他就只好像只能按那个，看一看，什么，不用反应看一下。只能按下面那个。按别的、啊，你有没有那个？你截图给我看。好好好好，我截图上来，我放在那个这个语音的那个。好，有看到吗？哦哦 ，create， 对对对，上面那个。上面那个对吗？好的。哎，露诺，你的主机有没有在发烫啊？有没有觉得热热的？我的好烫。我不知道，因为我左边开着暖气，右边感觉也热热的，所以哇，可能在热吧。你这游戏很热呢。这游戏暖炉怎么那么烧？对啊，暖炉哦，开始了开始了。可是你看这游戏很顺啊，没像是哎，等一下，为什么？嗯，等一下，他等一下才开始，等一下才人、哦、选猎人，谁是猎人？繁星啊，快跑！不要跑！快跑！来来，躲起来！哦，快跑！快躲起来，躲远一点。一哦啊！我怎么你要等时间？我只有箭矢，我是要先砍木头吗？还是什么吗？没没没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左键就可以发射了。对啊，它有限制，它有限制数量，所以你不能一直啊。小小的蘑菇啊，棒！监视器、哦、啊，它如果射错的话，会有惩罚吗？就是那个它只有三支箭矢这样。我看到了，谁还在那边点亮谁？你是谁？啊靠腰，我是德奇。怎么有地雷？啊！有地雷要小心！怎么有地雷？你刚才就抓到我了！我想说，我准备射下去了，怎么蹦了？哎！你跳地雷了！你跳地雷了！哦，快跑！可以跑，可以跑！啊，是谁？露露吗？哎，好像是我哎！哦，快跑！啊！好！好！哎，地雷怎么放？右键吗？地雷好像很啊！我踩到，我踩到，糟糕！哦，不是不是不是，好像不是右键。右键是看那个隐形的哦。哦。哦。
我是一只鹿，我才是一只鹿啊！大便能干嘛？大便是跑，就喷喷，就是有点像是氮气这样。哦，谁吃东西那么大声？谁呀？吃东西这么大声？谁呀？谁呀？啊！露诺找到了吗？嗯，吃东西这么大声，吃东西这么大声，哎呦，好可怕！哦，对，小迪很近，小迪很近了，直接麦，我不要讲，啊，太坏了，很大声呢，吃东西，在哪里的？不就是你这只吗？不是，嗯，哦，找得到吗？啊！这只有吃东西的声音耶，好紧张哦！他饿的也太快了吧？不是这个吗？快跑！快跑！快跑！还是其实这个游戏每一个草都是吃我们笑人的东西啊？到底？喂，我们长大了，我们长大了！不要变了啊！不要！肌肉猛鹿，露诺！不要！我踩到陷阱了，白痴！这叫声好恐怖哦，露诺，超可怕！哈哈，好很难呢、欸，好恐怖哦、喔，超难！哇塞，直接变成恐怖游戏，真的、欸、太好笑了。哎、欸，赶快跑，赶快跑！谁是鬼？谁是鬼？斩敌、啊，守敌是鬼啊！来了，快走啊！不要跑，不要跑！我看到你们，那个说谎。开始说谎，白眼，怎么好像有一个路人加入的样子？啊！我刚好像看到三个人起来跑、欸，哎，不知道。嗯？哦，在哪里呢？啊，射错会怎样吗，嗯、小迪？那个吧，上面时间会扣哦。看到了。就是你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就是他！不要看我面子，打他！没错，打他！不能一直乱射，不然太危险。不会啦，不会啦。对，不会啦。一直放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谁跟我抢香菇？哦哦，侦测到了，侦测到了！快跑！啊，别跑！快走！哇！终于，他放那个摄影机，其实可以侦测到，还会提示你说。哦、等一下，原来笑死，原来那是你哦。可以动。嗯，这边路有点多哦。啊！哈哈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！别想跑，就是路人哎、欸，真的有个路人哎、欸。怎么有路人、啊？因为看开公开的那个伺服器，嗯，哎、欸，有放屁声，哎、欸，找到了，嗯，嗯，我看有人，哦，有人站着，抓到了，快逃，你死定了，快逃，哇，走位，快跑！休想跑！你就不要停下来啊！不要吃东西，过来！快跑！一直跑，猎人追得到吗？我很好奇耶、欸。我不知道，我在努力跑。家暴！家暴！家暴！抓到家暴！还跑还跑！不要走！过来，中了吗？中了吗？哎、欸，你没射到哎、欸啊，你没射到哎、欸，哎、啊，欸、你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！哇，还有一个人是烂炮兵，还有谁？哎、欸，露诺复活了哎、欸欸，没有啦。除了繁星之外，还有另外一个人哦、喔，另外一个那个路人，谁死了？我跟露诺。哦，摄影机还可以收起来，然后放更远。嗯，哦，
知道在哪，知道在哪，找到了。你做错了，哈哈哈哈哈！惊讶，我输了。还命来！你刚在我面前杀了露诺，我不是故意的，太惨了，太惨了啦！太难了，太难了，太难了！真的哎，对啊，怎么多多一个路人？多一个路人，对啦，多一个路人。空白键可以喷很远，这么难？好啊，是我，我是猎人。我听到放屁声，谁偷放屁啊？谁？陷阱要摆多一点，然后摆远一点。好。哦，谁在我面前吃东西？露诺，怎么了？肯定是露诺。怎么了？怎么是我？露诺在你面前。谁叫小迪？繁星在你背后，不要乱讲话。是哪里呢？我看有站起来跑。谁啊？笑死了！就是看到有人吃东西，可是没看到人。我把这边香菇全部吃光，所以都是我的香菇。完蛋了，我好不会看了，是不是很迷茫啊？对啊，你就只能一直就是看哪个路走向香菇那边推。对，我刚刚是看到小迪想吃香菇啊，冲过去才要地雷啊！我看到你了，啊！对方在他，繁星去救他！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！不要跑！我帮你挡刀，我帮你挡刀，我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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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真的挡刀了！大家这样就死了！快跑！我会跑，我太会跑了吧！哦，风中走位！就是等一下，我刚刚没有帮你挡啊，你跑很快耶！哈哈哈哈哈！完蛋了，完蛋了！哈哈哈哈哈！太屌！哦，是你啊！那么快？哎，对对对，就是他啊！就是他，就是他，就是他，是他！我看到人了！那是谁？看到谁呀？不是人，是谁？哦，哎，不见了！哦，可恶！是谁啊？危险很多，才锁定。为什么放不出东西？是你吗？我是，惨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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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跟你讲，露露，你吃掉，马上开始用跑起来的啊！跑起来就不用怕了，快跑快跑快跑，然后就可以回来了。快跑快跑，剩一点点，剩一点点，你快过来！抓射手，把香菇全部吃光。现在去抓，随便射一个。快跑！冲啊！冲啊！我们来！救命！过来！过来！不好意思，在我旁边呢。这也太可怕了吧！恐怖游戏。我觉得我好会闪哦！我觉得我超太强了。露露超会躲，结果露露不是会装露，他是会跑。会跑露。哎，换我。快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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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多夹子，好多夹子！哎，为什么？这么全都陷阱哎！对啊，阿猎人会自己踩到吗？哎，这地图也不一样哎！对啊，地图是不一样的。没。咪咪说一次，西卡诺诺诺诺。哎，我自己也会踩到。对啊。西卡诺诺诺诺诺。好，看到猎人了。猎人是谁啊？露露啊。啊、很可疑哦，这里有声音哎。哦，是你吗？射中了、啊，我打到了吗？我为什么会踩到夹子了？笑死！哎呦，小弟这个位置不错啊、哦。我帮你带视角，这样死掉就可以看我画面。
这个吗？不是，好危险。嗯，好，有人说很危险哦。没事没事没事，这个很可疑，都没有。你吗？哦不，不要不要不要，对不起对不起，这个夹子真的太好笑了，我还一直在动。危险哎、欸！没、哎、呀，我又踩到夹子了，这夹子太多了吧？超多啊！哎，为什么不会动？踩到夹子吗？要等一下。对，踩到夹子要等一下。哎、欸，小弟按 S 加两下空白可以跳高哎、欸！你又想骗人？想骗人？快！没有真的啦，你看我按空白键我就跳了、啊。不用，现在跳会出事啦。啊？很可疑耶！哇，不是我聊错了。哎、欸，小迪要饿死了！小迪要饿死了！哇，小迪要饿死了！哇，小迪快吃！好丢，好丢，好丢！哎呀，又踩到夹子！哦，吓死我了！差一点死掉！这个不是，你在哪里啦？不是哦。啊刚刚谁剩我的？哎、欸，你是不是可以回到屋子里呀、啊？那个哎、欸，不行，他一定要那个。啊、可以躲进躲回屋子里，好像可以。要有一哦，别想跑！我掉到峡谷了，我踩到夹子，哇哇哇！快快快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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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起来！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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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！我刚刚直接跳下去峡谷了，哭了。你活过了哎、欸！那夹子太多了。对，刚才那关怎么夹子这么多？对啊。哎、欸，可是我当鬼的那一关竟然没有陷阱，也是地雷。这关也没有。谁、欸、路人、欸？这关也是地雷。路人。哎、欸、哎，露诺呢？是路人哎、欸。路人是路人。是路人，露诺早跑了。这地雷会炸死，对不对？会。哦，龙星，嗯，这什么雷？龙星，龙星，龙星，他放技能吗？难道氪金到技能？他在我旁边，可是我躲在树丛里面，可是我快饿死了。我走了，再见。跑起来吃，跑起来。哎，赢了，我被炸死了，被炸死了，你一跑他就被炸死了，很吓到了。你跑去引爆一起死是不是？我不知道。替我们赢了。对。快跑！好，米米，哦，是我。哎，别挡路啦！挡路啊？怎样？我在挡路，没错啊。小鹿，你在哪里啊？对啊，刚才东西突然直接没有了。假装，嘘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来了。啊？有谁？等一下，你为什么在我后面？我要吃光你前面这边的了。那我吃光你后面的。好，来来来，吃起来，吃起来。等一下，十二三一起扣白剑。嗯嗯。那小弟一二三跳，跳跳吓他，跳先吓他。嗯，跳。来，我们跑步啊！来，我们跑步啊！来，我们跑步。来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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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打架打架！我靠，兔子打架！打架！等一下，我要饿死。我被发现了，被发现，快跑！在哪里？我要怎么收我的武器啊？嗯，收武器。我一直听到靠靠靠的声音，因为我刚刚已经按了，我箭在弦上不得不发。哦，在哪啊？为什么我都啊？为什么那么多靠靠声？我就是没看到人啊。那靠靠声有可能是那个，好像是假鹿也会靠靠声的、欸。对。哦、欸，小迪，看我这，上课，上课，你看到我吗？看到，你那个位置，跳，我可以这样、啊，可以这样哎、欸！你们到底在哪里？他们玩的好开心、哦，我是超不会找的，跳，哎，你也太帅了，嗯，哎、欸，有摄影机耶，我要去前面跳舞，再试一次，来，你过来，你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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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来，我们集合，集合，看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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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你到底干嘛？哎、欸，陆诺，陆诺过来这里。我在啊，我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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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在我要玩，你到底在哪里呀、啊？可以，可以，骆驼也来一次。再玩呢？被抓到了吧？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路人不会跳，路人，猎人不会跳，猎人不会跳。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他在对面啊，怎么再一次？我吃，我吃香菇了，好饿哦！太好笑了。欸、就是他，就是他，就是他！哇，我站起来了，我站起来了！刚刚是想打人的，我进去了，我进去了！要红色的，要红色的，我要红色的！我跟你说，小迪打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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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迪没有，我没有打，刚刚很突然就这样子了。小迪家暴，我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家暴，家暴，今天晚上换我家暴他。哎呦，哎呦，好，吃完了。哎、欸，这关的树都好，草、哦、都好高哎、欸，可以躲哎、欸。对啊，很高。我躲草里面。听到声音了，听到声音了。嗨。哦。哎、欸，这边都是公路哎、欸，没有母路哎、我们要观察鹿的行为，融入鹿群。融入。有声音。先把四处先放满那个陷阱。怎么放、啊？不是监视器吗？对对对，监视器。哦，抓到抓到。哦，谁呀、啊？应该是这头。看到了，我想走。啊！他故意的。好，那我去一下厕所，去一下厕所。好好。啊，摄影机嘞，是不能被照到，是不是？还是怎样？好像就是说你被他照到，如果说你有一些不寻常的动作，哦，比如说像这样子吗？哎、欸，这不是，对，没错。哦，好。我看到很好笑的画面了。啊！哦哦，在这里，这里。嘟嘟嘟嘟。等一下。哦啊，没中。完蛋了，完蛋了。欸，我的房子会在哪里啊？不知道，不知道，它随机的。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。哎、欸，你们都不赶快跑一下、喔，会饿死哎、欸！嗯，有啊，已经过好，已经存好粮食要过冬了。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！啊，你很特别啊！追他！你的报仇时间来了！你的追他，追他！这间吗？这间吗？这间吗？不一定，不一定，我是在你的对面的那间，好远哦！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！你不要摔死哦！我自己跳，我自己跳。不要杀我！哎、欸，为什么我跑不起来啊？啊，你们摔死了！哦不！不要杀我！拜托，我给你们钱！啊！我躲过了！你也太笨了！可惜，我一看就是你的，你的头，好猛啊！吓死我了，神走位！神走位，神走位，神走位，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。You， 好繁星，哦，繁星，好了，没有没有陷阱可以，我有陷阱了吧？有很多，有超多，超多，爆炸多陷阱，我不信。哦，我听到了，夹子，看到有人被夹到了，超多夹子，完了完了。来，先想一下小迪会怎么做。小迪会在这里，我一定是在陷阱附近啊！靠，偷渡陷阱的地方。哦，哇，看到了！
为什么是你看到？你不是鹿吗？对啊，我看到鹿啦，看到有人在。为什么？嗯？这边也是可以飞跃的吗？有人在飞跃的旁边哦。没有，我在没有飞跃啊。哦，一直嘟啊，在追人了，一直嘟，真嘟假嘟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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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哒哒。你这边有吃的吗？怎么走那么远？嗯，你以为回头就可以了事了吗？鹿。哦，我来看看是你先饿死，还是我先。哇！笑鼠，你跑掉了！快，赶快来吃，来吃，试一下，赶快跑，赶快跑！嗯，哦，可以飞耶，可以飞耶！有人在飞越那里啦！呀，好玩，好玩！呀，我要死了！呀，我被侦测到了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哇哇哇！飞跃啊！摔死！摔死！你要飞？就是我以为可以飞，你要等 CD。对，笑死！在玩呢？哎，射中哎，有人射中哎！不是他突然站着。肚子饿的声音给我听。哦，饿了好像就会站起来。哦，对，对，我想说啊，怎么会站着不动？再飞啊！可恶！哦，嗯，怎么猎人的限值降得那么慢呢？嗯，对呀、啊，嗯。找得到吗？嗯，凡事你经过了，怎样啦？你经过了，我不信。你要相信我，是不是想吃？哎呀！干嘛？你要吃死了啊！快跑！快跑！哇！差一点！差一点！我是不是想吃啊？是不是想吃啊？剩一个了，剩一个了。哎、欸，他跑去吃香菇、欸，哎，那是假的。你被骗了。撑住，撑住。啊，那个，我发现鹿吃香菇也会被发现。鹿吃香菇也会有那个啊，假鹿也会吃啊啊！狩猎时间，可以躲他，会会哇！我躲，我在躲，我在躲，躲不掉了，躲不掉了。哎、欸，这最远哎、欸，哎，好像都真的是跳最远的香。换、欸、地点了，换地点了，这怎么、哦欸、这什么东西？太小了，超小，超小，这怎么躲？后面还有一个那个斧头是可以拿的吗？是我，呵呵。完了完了，哇、哦，这也太小了吧！进过，好像很好玩耶。我们躲在草丛里啊，可恶，不动了。好。虽然说我当猎人不太有点菜，可是这里太小了。跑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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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位跑！我在跑了，在跑了。收走位。怎么说？我看到，我看到了。我当一只高速公路。嗯，快跑，跑起来，跑起来！怎么你跑？跑起来，没射到，没射到，没射到！我就感觉，老公，老公，你今晚要吃什么啊？吃我的剑呐、啊！啊，你今晚要吃什么？吃我的剑。走到要石头啦！笑死！哦，你肚子饿得好快哦，露诺，露诺，露诺，
我那都还有吗？剩你了，还有谁？还有露诺。好，太可怕了。好，现在你在哪？在高华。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。喝水，喝水。哦。太危险了！哇，你走这么多进房子里面的啊？找不出来，就这样走进去啊！屋顶，他这边有一个霸主。你是在骗我？你是在骗我？你怎么跳上屋顶的？从哪里跳？用便便飞啊！欸、真的哎、欸，这也就太强了！你们不要骗我！欸、好扯哦！我觉得你们在骗我。哎、欸，这个太酷了，太酷了！我一定要上屋顶。哎、欸，你这是什么、啊？你这比跳悬崖还猛。哦，很勇哎、欸！你怎么跳到另外一个屋顶上的啊？你们一定在骗我！卡在屋顶上，像那个墙壁有挂着一个那个鹿头那样子。嗯。哎呀，看不到，看不到，这还可以吃香菇呢。你被发现了！你被发现了！啊，没事没事没事，装没事。我怎么什么都没发现？哎，吃香菇好像不会，就跑才会那个。你说嘟嘟嘟哦？对对对，我以为吃香菇也会。我不知道哎、欸。为什么我都没有听到嘟嘟嘟的声音呢？哎、啊，现在侦测是有方向的。对啊，它就是比较宽的那边是侦测方向啊，红红的那边是北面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啊。对对对对对。原来是这样。惨了，我死活找不到。不信你看路诺，你去前面那一台。哦，这一台吗？太危险。嗯。路诺准备开杀了。我找不到。这房子没有，这房子蛮近的，应该蛮好躲的。你也很好追啊，这边没有悬崖耶，你不会摔死。嗯。请找不到。哎、欸，被发现了！被发现了！被发现了！啊赢了，恭喜明明，谢谢谢谢，太猛了太猛了，今晚吃我的剑啦！在屋顶上吗？你可以看记录档。哦，那个位置真的是很刁钻。哦，繁星，繁星，哎、欸，我也要上屋顶啊！对，跑起来，跑起来，我们上屋顶。好像可以，上屋顶哎，可以可以，应该可以。你这样讲，明明不就知道？好像可以耶、欸。什么东西？我靠！我跟一头鹿一起撞出来。救命！我看到了啊！你有事吗？开葬尸礼！你有事吗？哇哇哇！救命救命！哦，明明救命救命救命救！哇哇哇！救命！不要车啊！加油！哇哇哇！救命！你糟了糟了！我真的是转圈圈，太搞笑了！啊，好可怕！哦。我刚才本来想要跳上屋顶，结果我跳一瞬间，繁星也冲出来，我突然被挤出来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想多奇怪，怎么一头鹿跟我一起被撞出来？超搞笑！所以我就吓到，我想说啊，赶快跑，赶快跑！啊！打太准了吧！准欸、这又准哎、欸！打屁屁！你要跑那个 S 型，不是不好控。你刚刚也是想跑 S 型，不是吗？撞到一头鹿吗？一直跑，你不是贴他？太搞笑了！哦，哇！我觉得我被发现了，没有，完全没看到你。哪里？没找到你，没有找到你。咻咻，来这边是蘑菇田，一定有。哎、欸，每个人看到蘑菇一样吗？应该是一样吧。
一样，应该是一样的。很危险哦。咪咪，是不是想吃那颗香菇啊？快跑，快跑！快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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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跑！快转前面。哎，他转头了。不要在他面前吃，被发现了。现在是那个守路，盯着每一头鹿。哎呀，那个会饿肚子的鹿怎么没站起来了？那只鹿呢？好。每只好像都一样。怎么样？有没有什么那个想法了？想法是有啦。哎，你有放摄影机吗？有放啊，我刚刚回收了几台。躲在树后面的啊，房子后面的啊，房子后面真的很好躲。我都不敢讲话，演得很像哎、欸。哦，很会演哦，就是杀杀哦，杀、yeah! 人了，开杀了，哦哦哦，冲啊！刚子离很近，跟杀。侦测到了！哇！哎呀！差一点都跑掉了，差一点。Yeah! 哦，你刚刚在我面前路过好多次，我好紧张，好紧张，都不敢讲话了。对，我想说奇怪，该肚子转了吧？你刚刚看着我超多次的，我好害怕。看我当猎人，不用害怕，不用害怕。乖乖，来上屋顶，上屋顶。啊、上了，该你们，哎、欸、CD 快点哦、我听得一清二楚哎、好、小迪说去你的熊，我说去你的哎、发现了啊，差一点差一点啊，不要看着我啦，这场好多陷阱哎、真难噔、啾，哎呦，你怎么知道上屋顶那个是我？我不知道啊，我只有听到有人说上屋顶啊。然后哦，你这很可疑耶、欸、哎、欸、是我烂炮兵吗？哦，我看到你突然瞬间在扣理智，好像射错就会扣你。对啊，对啊。哦，很可疑耶，对不起。咔咔声，咔咔咔。到底是谁呢？嗯？哦，肚子叫喽。啊、要被发现了、哦，所以肚子叫是不会饿死、嗯，只会站起来慢慢走。对，对对对，他会站起来，被迫站起来。哦，很可疑呢。哎呦，很可疑呢。哎呦，哦、哎呦，我一直踩到陷阱。我大家都演得很安静哎，感觉好像讲话就会被发现这样。对，帮你看。很危险哦。嗯。嗯。当路还蛮好玩的。对，你。我在后面玩。
被发现了。我在后面点头。哎、欸，复活了。哎、欸，为什么会复活？骗他的。复活？骗他的。太厉害了！厉害厉害。好，又是咪咪了。又是咪咪啊！哎、欸，怎么会这样嘞？怎么会这样嘞？弄得很像哦。OK，跳上屋顶，他看不到你。对对对对对。屁！你老公就死在这栋房子后面。你去后面看看你老公啊。我不要。我已经掉下去了。嗯。这里很多哎、欸。哦。全杀，全杀。不行。毫不留情。啊！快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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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吃！吃不到，吃不到，吃不到！太快了，好笑。他有那个啊，左下角有弹药，你一次最多拿三发。嗯，哦。好，你射掉一发，他就可以准备下一发。最后的玩家。好，换小迪。该我了，该我了。先上屋顶，先上屋顶。上屋顶，上屋顶。他刚刚在这边。上屋顶，你就不会射了吧？没错，没错。这个上屋顶的不杀。啊，真的吗？啊，应该不杀。上屋顶，谁有没有人上屋顶？可恶，那就给杀了。看一下，我摆一个空旷的地方。嗯，然后再摆个这边。嗯，好。哦，嗯，谁？都是你，不是，不是，我觉得好笑啊！我也觉得好笑，谁啦？嗯，哦，有人肚子饿的声音吗？有人肚子。就是你，你不要不要，来我去了，很难受啊啊啊啊！啊，中了中了！你刚刚那什么声音啊？啊，那两头鹿怎么没把我挡子弹啊？可恶！你被发现了，看一下看一下。哪里呢？我是一头鹿，我是一头鹿。嗯，这是什么？书？嗯。啊，这不是，不是躲在房子后面。我就在想说，你会被射。我射了，对。哪里呢？剩谁？剩你们两个啊。哦。对。嗯。这只啊，这只也不对。哦。呀。哎，不是，哦、那我躲躲，我试试看走那个，我试试看走那个看看。我不敢走过。你哎，堵门堵门，你堵门你堵门你堵门，不要堵门不要堵门，救命！老公，我回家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还可以叫一下。刚刚那个是叫，是可以加速吗？还是怎么样？不知道哎、欸。哦，新地图。哦，这个就是一个牧场，感觉可以直接跳过去哎、欸。哦，还有河呢，围栏，帅，可以过河呢。哦，我当鬼耶！哎，太好了！哎，我来了！哎，哦，哎，有陷阱，有陷阱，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哎，四个陷阱，五个，哎，逃不出去啊！砍了，砍了，砍了！摘戏啊，摘戏啊！哎，他牧场很小哎、欸，对啊，其实蛮小的呢。来了，啊，先从边边先放陷阱。有人踩到陷阱吗？太不明显了吧！我在看到地板有没有陷阱哎、欸。先找一下。那、啊、小迪在哪？
小迪在那边啊，他刚才说你旁边经过，没看到啊？没看到，没看到，我要吃香菇，快饿死了。好、哦，嗯，哦，嗯，这只吗？不是，哇哇哇！你是那种买东西不结账，然后直接穿过那个人家那种保存的东西的？哦，中了中了，五十五十五十哎！可恶，可恶，说说中了。哦，我觉得刚刚那一件夹在的私人人员。嗯我们刚刚一开始的时候，三个人都在同一个地方，然后没有香菇吃，只好跑起来。这地图真的很小欸，所以剩几个？是我吗？我还在，我输了。啊！哦，怎么可以加班啊？哦，你倒了自己老婆。来，路要喝水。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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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嗯。怎么会没有人呢？啊有人踩到夹子了，你啦，你自己叫了大声，原来是我自己中了，做贼喊抓贼，哦，谁成就？结果很小哎、欸，很小啊，刚躲得很累、欸，嗯，我就盯着你，我就一辈子都不要啦。应该饿了吧？吃、啊，姐姐，不要啦，快饿死了啦！我这视角真好玩，嗯、不是吗？嗯，竟然不是，快天黑喽！还没，还有时间，还稍等慢。哇，嗯，怎么了？你饿死了？这只，这两只应该其中一只是。哎，可以走出去哦。啊，这好事。哦。你快数喽。我们的两只脚要长出来咯，这个是哇，错了！不要杀我，不要杀我，我是和平的人类，我没什么在杀戮啊！没什么在杀戮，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啊！终于啊，各位，哇，好笑啊！快跑！哇！不要打我！不要打我！踩到！哎！不要打我！不要打我！哇！哇！你怎么了，各位？太可怕了！太可怕了！怎么会有？可怕！风骚走位！哇塞！太强了！降临！好，繁星！你如果跳成功屋顶，我就不杀你。真的吗？真的，不行，这个屋顶没办法跳了。对，我才说啊，如果你跳成功的话，有地雷，完蛋了，要小心哦，我们要赢的，有地雷，欸、白痴哦、喔，门口有一个，差点踩到，声音，那什么声音啊？叮咚，怎么排雷啊？拿剑试试看哦，好试试看，可以哦，不行，没有用。小迪每次被追到后面都会发出星星叫声，什么星星叫？观众说的，是不是饿了？求你了吗？哎、欸，有人被炸飞了，好可怕！我靠，你去踩地雷、欸！我其实也没注意到地上地雷。是不是也饿了？嗯。而且你死掉，你自杀，我不会加时间的、欸。哦，真的、哦？对啊，我时间没加。哦，大家赶快！哇，那个好像是一个，欸、好像是一个路，我踩到地雷。哦，真的。
啊，笑死！你刚刚真的盯着那个路人，然后他就飞一下，对对对，然后你就踩到了炸弹。可恶！然后换我了，赶紧跑，赶紧跑！哎、欸，这个香菇颜色不一样哎、欸，哎、欸、真的哎、欸，会怎么样？会发光吗？发光，我试试看吗？特殊香菇，小弟你过来看啊。哪里？你在哪里？你后面，你后面，你屁股右后方，右后面，正后面，正后面，这里，我这里。哦，看到，看到。你快看，快快跑过来！他没看到，他没看到，跑过来。真的啦，真的啦。我真的看到哎、欸，酷哎、欸。那我吃喽。等一下，让我吃一下啦。哎、欸，发、欸、现你的啦，不、欸、是很危险。这个不是，那这个总该是吧？哎、欸，这个不是。哦哦、你狂杀哎、欸！哎、欸，小丁去吃，小丁去吃。给你一个机会，让你吃啊，要不要？好，那我吃，那你那你这里对对，快点，快点，这里这个，快点，快点，好，你吃，我不杀、啊，会有什么吗？有怎样吗？有怎样吗？不满而已，没有差，没有差。哦，我跟你说，小迪在哪边啊？啊，小迪在水边，小迪在水边喝水，他跑累了。对，我在喝水。哦，真的吗？差点死掉哎、欸！我差点死掉，人家放你走。对，放，先到处放，好可怕。小弟是不是很饿啊？有一点，有一点，好累了，你好帅啊！啊！被发现了！看到了！为什么那么准？太强了吧！太可怕了！搞耍的两个死了。哎、欸，小丁，看这边有香菇、欸，哎，我要那我要吃了、哦，死掉了，来不及吃。哦。刚刚有听到声音啊，奇怪，哎、欸，这两个在干嘛？那个发亮的香菇好像是会一直伸出来，对啊，哦，香菇重生点，不是，哎呦，该、哦、杀了，该开杀了，好的，哎呦，开杀了。哦，我的脚要长出来了。完了。嗯。哦。呀！开杀，开杀。哦，好远。嗨。嗨。太凶了，太凶了。很吓人呢、欸。太远。对啊，我这黑暗的那个猎人视角超可怕。对。有两个红红的光看着你，真恐怖。哦，我不想当猎人，猎人好难。来吧。哦，这是什么？啊、哦？我们去那个重生香菇那边见面。会有吗？玫瑰好像不太一样。我要在重生香菇前面放一个摄影机。嗨，Hello everyone。嗨，嗨。跑起来 ，OK。可是它香菇不能重生呢、欸。会啊，它香菇会重生。不应该要重生，这样就会人越多就会抢香菇吃。对啊。是吧？那它的饥饿值可能要再慢一点点。对。不然一下就没了。对。嗯。现在很和平，很和平啊，很和平。嗯，对，很 peaceful。在哪啊？好大哦！哪里怎么那么大？谢谢。这一关就是特大。对呀、啊，怎么办？完全找不到哎、欸。你们倒是站起来一下。有啊，我刚才跳舞哎、欸。
在哪里都在转啊，按到哦哦，哪里？我刚才一直没抓到，我就死了吧？有可能会跑了，跑啊、哦！被抓到了、哦、快跑快跑！是谁发豆腰？你在戏啊？你要跑不掉了。谁在玩那个？干扰我！是不是你繁星？哈哈哈哈哈！在玩。你要吃子弹了，快救我！快救我！快去玩！哎呦！我也在玩这个，我也在玩这个。快走！哇，好好，不见了！讨厌！哎，我溜掉了！哎，哇哦！好强哎！不错，我机。快去玩，快去玩！机时间要到了，时间要到了。哎、欸，你们就故意玩那个，超坏的！别跑！快逃！脚要长出来了！你完了！小胡子，不要动！咪咪，请问一下，我的房子在哪？我没看到哎、欸。在最远，在最远。哇！小伟来！哇！小伟来！哇！哦，小迪，你怎么打的？哦、小迪，你打的，好狠哦！来，吃的是你，不是我吧？我是我不打，都是你。哎呦，太坏了，太坏了！我卡住，我定住了，我定住了，倒数十秒，哎、欸，倒数十秒就卡住了，哎，零，怎么卡了？那我们是要重新进来了，重开，然后那个我们把那个描述公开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好好，重开，重开，对，只能要退回去吗？又可以那个直接按 main menu 那个红色的， okay. 对，然后重摇不是、欸？我卡住了、欸、啊，原来是你呀、啊。对啦，我游戏卡住了，动不 了。哎、欸，刚刚好像是你被丢丢，然后突然就卡住了。对，没错，没错。丢丢好像会那个，会卡住是不是？对，把丢丢关了。对，我先关丢丢，不然就在他丢追我的时候丢他。哦、太坏了，还想换？坏胚子，小坏蛋。好，重开游戏。好，等你。你看，你先邀请我接进去好了。我邀请吗？可是我不知道怎么设定哎。他有一个右边有个按键可以按。右下，还想换？关掉了。你问在哪里？啊，笑，存了这么多点数就是为了这个时候用的。坏，好，没有很多啦。哟，进来了，都腰了。右边什么按不了？都腰了吗？好，可以那个调设定。Public 吗？右边有 setting。对对对，嗯，不对啊，不是这个。嗯，我刚才看有个东西按，然后再按一个什么按键，然后它就有哦，有了有了，我看到。对对 对, 对，我们要调什么设定？你有没有觉得呢？它有那个限值速度、饥饿速度，然后食物的重生。哦，限值是不是要慢一点？不然好像猎人很快就输了。对啊，好慢一点。嗯。我调 0.6， 那不能。好，好，那2的速度呢？我觉得好像差不多。好，那个路现在路要多一点吗 ？AI 路啊、哦，感觉要。现在原本是30只，原本30只哦、啊，我怎么没感觉到30只？嗯，我给它变45只。好，好。更难走。哎、欸，我看一下，我觉得其实其他都差不多、欸。哎 ，OK，、嗯、那就够够啊，就这样。对，就给猎人多点限制，让猎人可以慢慢观察。好，那 0.5 好了。既然我们有45只入的话，好。好。我调到卡住。哦，有了有了，好，好 ，Go Go。Go Go。来了。嗯。哦，
这个有小桥哎、欸。我现在。啊啊啊！是鬼，是我啊啊！哦，哇，我在哪里？我要拿锅铲哦。拿拿拿！冲冲冲！你们。好远一点，好好。哦，这有夹子的、哦，有夹子的、哦。哎呦。你好像太色了，太色了，有人猥亵我。你快走，快走，走，有本事都不要动啊，看谁先动。那我先吃东西，等我一下。啊，好，我也先吃点，来。啊，决斗，决斗，决斗。哎，听到吗？看到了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你不会跑掉？他是我后面那一只。啊？你，我刚刚给你机会啊，你卖了他，我不杀你，怎么样？你又不知道我在哪里啊、哦！我不知道你在哪里吗？啊、对不起，我没杀我，那你不要杀我，我告诉你。好，我不杀你，我不杀你，来来。真的对不起，我帮不了你了。这只吗？你骗我。对不起啦，就两啦，我不猜到，不用杀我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哦，快跑！真可怕！哎、欸，你逃过了、哦、啊？是啊，真可怕！这里只有你一只吧？真可怕！如果我要100只，不够多。默默的看戏，我刚才想说要不要去那个挑逗一下摄影机，可是没有看到摄影机。哦，因为我还没开出牌，然后他们就在那里玩决斗啊！那我们波霸多，哎、欸，好快哦！等一下啦。怎么二那么快？我没有调哎、欸，怎么会这样？你不觉得二很快吗？对啊，怎么二那么快？很快吗？真的，我没有调超快，快速饥饿。真的哎、欸，这个速度大概20秒就要吃一颗哎、欸。哎呦，我觉得刚刚也很快。没有啦，没那么快啊，真的。刚刚是因为我跟你在玩，你没有时间玩，你没有时间吃，好不好？哦，也是。对。来挑逗一下。太色了，太色了。前面更色吧，太色。我听到声音啊！露露，你看那个最色的那只鹿，放屁啦！我听到肚子饿的声音了，没看到鹿。嘟嘟嘟嘟嘟嘟嘟。哦，我觉得我会把这整座香菇吃光，猎人都还甚至都还那么。那人生值得好慢了吗？我觉得猎人可以开乱开杀都没问题吗？没错，他想骗你。我认为可以杀吧，尽情杀。好啊。我看鹿都在盯着每一只鹿。饿了没？饿了，太可怕了，差点中了，哇哇哇哇哇！猛哎，神智回合，哇！啊，我踩到，哇，踩到了，可恶，我把蟹踩到，不敢看戏的，哎，踩到了。哎、欸，我刚刚有一场小迪在我在他面前踩了两次夹子，他都不理我。没有看到。好，繁星，来啊，我们再决斗啊！决斗啊！来这门前决斗啊 ！OK 啊，好了，来啊、一定有其中一个是你。决斗、啊！哎、欸，谁是猎人？我、啊。繁星。这样你要挑衅我？你干嘛啦？走开呀、啊！这饿得很快吗？我怎么感觉跟我刚刚一样啊？你再看一下，我觉得饿很快、啊。跟我刚刚一样。那繁星教我的？怎么教你的？你自己要学的。色吧。你、欸、真的觉得？饿的好像有点快哦，有吗？我刚刚就是这个速度啊。嗯，哇，
等一下，完蛋，我原来我刚玩的是哈扣吗？走开！不要不要不要！哇，快跑！救命啊！谁去挑战一下那个？他没放啊！我有放，我有放。我帮你，我帮你，我绕开他。他没注意到你啊。好，最丢了。哦，有人饿肚子喽！我拜托呀，拜托呀，拜托呀！谁肚子饿了？谁？没有，没事。为什么？明明这么多好吃的！吓到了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草丛太多了吧？哎呀！你怎么还不饿啊？你还能跑啊？跑起来！快快快！你看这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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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哪里哪里？哎，最丢了哎、欸！哇、哦，好烦哦！有没有觉得很饿很快、哦？我是一只小鹿。是谁啊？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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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是我不是我。我是鹿哎、欸，我是会走路的鹿啊！快救快救！哇！快跑！救、yeah! 不到你了，输掉了。哎、欸，这个地图真的太大了，然后好多树会卡。嗯，你是小迪对不对？人家死了还在猥亵他，你很色哎、欸。才没有。我们来观赏一下迪鹿。呜呼 ！Discovery， 嘿嘿嘿嘿嘿！你在那里好可怕！呜呜呜呜呜！哇哇！好快了，怎么？哇哇！精彩的追逐战，谁会获胜呢？哇！我操！受不了！你等一下，我笑到在抖啊！不要抖，不要抖，不要抖！救命！我操！就是啊！啊！死了！太闹了！超小！那么多一步来救我！他怎么救啊？我已经在他面前跑了、跳了、还大便了、欸，哎！笑死了，笑死了！嗯、太闹了，太闹！啊！太有趣了！哦，嗯，怎么演的跟露诺一样？可恶！每个都是露诺。鹿啊！完了，这么大，剩一只怎么找？鹿鹿在水上。哎哎哎哎哎！鹿鹿在水上，它过河了。哎、欸，这样躲在房子里面还不错。哦哟！我看到了。不要啦，不要啦！鹿鹿藏在桥下，塞在那个，它鹿头塞在那个河里。哎、欸，原来吗？哇！太强了！被发现了！啊！真的好难找哦，超难的，这又很大。我好像小迪了。对啊。哦，是小迪。该我了，该我了。我都是靠最后那个跑进屋子里赢的。对，你是绕跑流哎、欸。没错。我真自然来了，我要开杀了！一进来就开杀，你、欸、会溺死吗？啊，有空气墙哦。找一下，嗯。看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。
直接从他旁边经过哎、欸。对啊。哦。抓人抓人。好了，来找。OK OK， 跳舞时间，来找。嗯，这个水里很可疑哦。哦，这很大哎，过去河也是呢。对啊，超大，整个超大。不玩了，不玩了。哦，啊，嗯，没中吗？哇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！我救了你吧，我有救到你吧，你快饿死了！你救到我了，你救到我了，谢谢。嗯、啊，没中。哇、啊！中了吗？你快跑！哇！不要不要不要！中了！中了！我的身体，哎，等一下，你的身体怎么在旋转？哎，我怎么看到大飞？我没看到、欸。对啊，为什么你的身体在旋转？因为我是天使吧？什么啦？哎，遇到鬼了，闹鬼了，闹鬼了！我没有看到我的身体在转哎、欸，我看到身体在狂转哎、欸。我要听到肚子饿的声音，赶快跳起来一下哈、啊！真好，结果我本来想救你，结果你已经死了，我才站起来、啊。不是太好笑了，哦，这很好笑哎、欸。然后我就慌了，一百多头鹿够他杀了。没错，有一百多吗？应该没有了。45只。找一下。哦，46只。欸，这个图真的超大，而且蘑菇其实很闪。嗯，找一下，找一下。我跟你讲哦、喔，你只要找附近没有蘑菇的，那一定没事。找有蘑菇的。超好笑。为什么你过河？啊，做亏心事，赶快溜的那种。嗯，小弟现在盯着一头鹿，究竟那头鹿是不是鹿诺呢？很可疑哦，就你这头鹿，就你卡住。不要啦，我手在抖哎、欸，卡住哎、欸。他们很常卡。对啊。注定小迪，小迪会不会痛下杀手呢？哇，快饿了。不要啦，不要啦。看起来在尾线那条路哦。他走不看一下。嗯。什么小色？到底在哪？哇！你还点头？你还敢点头？你还点头？玩一下吧，玩一下，玩一下，反正他看不到嘛。因为刚刚真的有一头鹿在他后面是狂点头，我要说你還。嗯，这种鹿多鹿。你们你怎么不是说这边原本有四颗蘑菇，有一个不见了，是你们谁？没吃了。找不找得到呢？看一下，仔细观察。看起来线只掉速度有点过慢。对啊，慢慢的好啊，慢慢好。好，谁偷吃？音效版了，音效版。完了，完了，完了。你在干嘛？你躲在哪兒？你爸疯了！
我就看小说看我不想、这边有两头鹿卡在一起耶，他们在决斗，鹿角卡住了啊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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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要变天了变天了，巫婆要出来。哦哦哦哦哦哦哦，还有这样。我觉得很恐怖，我觉得我要躲起来了。对，这附近很安全吧，你不觉得吗？哎、欸，他都是挑你最远的那个啊，最远的房间。这一桶。哇！你怎么太强了？哇！好太强了，这样也可以。我随便挑一条哎、欸，我真的随便挑一条射、欸。我想说算了，我一般想说，反正都要时间到了，我就随便杀一只，然后赶快结束。对，赶快赶快跑进屋子里。对，太强了、啊！我居然是猎人，这超能呢、欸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他显示啊，啊，他显示说他是猎人啊，对，他上面有一排字有写，对啊，不是啊，我说你怎么知道、哦、那个是我？诺诺，好扯，他就是说赶快结束，赶快跑，对，赶快，然后赶快跑回屋子。嗨，小丁在哪？来啊，来啊，决斗，等一下去找你。决斗，你在哪里？我在。你站起来，我看一下。我在米米附近，我要站吗？我站着。没有啊，我没看到啊。那你没看到？你有在米米附近吗？我在米米后面啊。要反了。有啊，站着这是我啊。你站一秒哦，我看到你，我看到你，我站、哦。对对对对，饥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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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一下，我好饿，我先吃一个东西。好，我也先吃。来决斗啊！接啊！决斗啊！哎、欸，你很色哎、欸，你很色哎、欸，不要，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！啊不不，哪有？嗯，我去找你。哎、欸，走走走走走走走，尾随他。好，好，跟着他，跟着他。嗯，到底在哪里啦？跟着他移动。欸、有了有了有了，他没看到没看到。哎、欸，回来，到到到到到。嗯。跟着他，跟着他，有吗？有吗？有吗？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他，你看他。哦，去找根钢管，有吗？在镜头前面跳舞。好。嗯。真可怕！完蛋，我不会认路，对，不会认路，你路痴了吗？我是路痴。不行，我好饿，先吃个饭。哇，被发现了！哦哦，快跑快跑！不要杀我！不要杀我！是我是我是我，米奇。没事没事，安全。小弟。我饿了，你要喂我吃饭？有本事杀我！快点，快射准一点，射我，射我！对，就是那个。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！中了你杀死繁星了！ Yeah~ 哦，原来是繁星呢。啊，对。嗯。他蘑菇好饭、哦。对。回头发现怎么身边蘑菇不见了？哦，嗯，看一下，吃个香菇。什么你呀、啊？我要往下一个蘑菇走。不是。还跳舞啊！哇，是谁？哇！哎、欸，跑！有人很大胆哎、欸！哇！看到你了，他看到你了！不要跑！我跳啊！你就哇！神射手！呀！哈哈！神射手，谢谢！太强太强！太难了，因为那个摄影机刚好，我前面的那个蘑菇就在摄影机旁边。嗯哦，站起来跑了！为什么你讲出来很好笑？对，嗯，小心，
欸，是红色那边是感应还是黑色的？黑色的，红色是他的，哦，黑色真的假的？红色是屁股，黑色才是照的。完蛋，那我完全看错边了。哦，对，正面才。哦，嗯。我什么时候会有一个新的那个？还是我放？你要回刀，还有个固定。哦，让我们看看，这是一只饥饿的小麋鹿，很像哦。哎呦，哦，哎呦，原来我一直看错字路，然后血条嘞。嗯，怎么那么多路啊？哦，不行，蘑菇太多的地方应该不是。嗯，是不是你刚转圈喽？杀！我只杀错了。嗯，在哪里呢？欸，小迪，你看海外面，那边有一个岛，对不对？上面有一堆鸟在盘旋。上面的乌鸦，你说是乌鸦？可以飞过去看吗？过不去，风景这样啊，卡住。嗯，可惜。黑六减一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脚要长出来喽！脚要长出来喽！好，要杀人了。嗯。好，随便找一只，快，准备躲起来！赶快躲起来！我家在哪里？我家！哇哇！我抽远！哇！哇！刚好就隔着！哇哦！哇哦！杀人了！快！哈哈哈哈哈！录到了！吓死！从前面冲过来！超吓人！真的超吓人！吓烂！你回来了！哎，这边都没有那个可以飞跃的。嗯。哎，好像换了一个，啊，又是小迪，有一个大湖呢，湖。好了，开杀了。该发挥真实力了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有陷阱耶，啊！你才刚踩过，我又踩到。放在这里。嗯。嗯，找一下，找一下。哇，这地图这也是蛮大的耶。大图。对，大图。找一些地方放。放陷阱学问。啊。哦。我找到哪一只了？哎，你好像躲起来了。嗯，中了吗？没有。嗯。哇！谁偷放屁？谁？听到了。谁？谁是谁？你在哪，小迪？我没看到你。我在附近，你的附近。没有啊。嗯。啊！踩到陷阱。那地图好多陷阱啊。对啊。哎，我觉得我等下当鬼又是地雷。会。哟，完美的啊！肚子饿了，肚子饿了。有人肚子饿也太大声了吧？起啦。对不起啦！哇，是谁？吃人堡哎，好那么快！哦，完了！看到了，哪里呀？嗯，
没有啊，击中陷阱的雷耶。哪里呢？慢慢等你们现形。你说晚上吗？好。他的现形，你可以慢慢等。哦，哇！找到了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！出来！我是你老婆，啊、你不要这样子，我变成鹿了，可是我是你老婆。哇，死了！哇，好像黑神话悟空有的剧情啊！可恶！至死不渝的爱。然后男人毫不犹豫杀了他的妻儿鹿。没有啊，就我们游戏嘛。他说我们只是游戏。对，我们只是玩玩而已。好的。太黑呀。嗯，刚才我听到声音，人又不见了。转移话题了，男生都这样。哼、嗯，男人。没有，真的有啦。你躲在哪里？出来。好。好像看到有人在跑步哦。哦，你是不是在骗？你又在骗了，明明就没人在跑步。嗯，哼，男人是吗？男人只会骗，男人在猥亵一条路。没有，我觉得是他，我觉得是他。那你就射他。哎，谁中了？谁中了？谁中？中了吗？快跑快跑！男人也踩到了，快跑！看到看到，哇，踩着动不了。哦，那个抓好久、哦，吓死！我把他骗过来了吗、哦？哇塞，太猛了吧！哦、应该是你，对，就是我。可恶！你竟然完全没发现！哇塞，你们好会骗啊！你的视线真的很难发现啊。嗯，我知道。我的意思是他们太会溜了。完了完了完了！我猜这只啦！哇，猜中了！好扯、哦！中了！中了！随便！你的运气到底是怎么样？我下次拖卡都会。哇塞！我之后拖卡要找你拖。真的要找我拖卡，太香了！欸、真的不知道怎么，我真的就是随便射哎、欸，夸张啊！开上帝模式吧，太猛了吧！超强，超厉害，强到我都呛到了。我会尾随你，来啊！跟你抢蘑菇吃，我要把你面前的蘑菇全部吃光。来啊，我们决斗，决斗，就这样决斗。来啊，来啊，来啊！哦，小心，小心，有地雷啊、哦，各位，有地雷啊、哦！我在干嘛？谁先动？我在拍封面。你在干嘛？有本事看谁先动起来。欸、有人死了吗？哎、欸、屁了！我没有动，为什么我死、欸？哎，奇怪。你看是一个踩到地雷了啊！你看谁先动啊？看谁先动啊？哎、欸、啊！我卡在这里呢。看谁先动啊？哦哦，有了。看谁先动？嗯干嘛？你怎么好跳？我死了！哈哈哈哈哈！哇！哎哎哎！这里的渣子，我们赢了！笑死！有没有地雷？来看谁先动！来啊！繁星，不是我刚刚视角在看他，我想说、啊、这个位置他会先看到我。然后就扭个位置，哎、还是先射到我。看谁动啊！有本事都不要动，我要出来喽！敢不敢？谁敢当这个鹿王？不要动！好了，不要动啊！不动啊！我有哇！不是不是，再见！哇！就是那一间，干嘛？笑死！来啊！谁先到？他一定看不到了。对，来啊！比谁先动啊？来啊！站着，站着啊！站起来！我们就维持这姿势啊，怎么样？好啊，好啊，不准走。好来，等下谁先动？不要动，请麦当劳。好，麦当劳。
我要冰旋风。不一样。好，谁动了？谁动了？谁？这么有神？请冰旋风。冰旋风，你们怎么在跑？我不跑的是啊。你怎么跑那么快？好。哎呦，很会跑哎、欸！哎呦，强哦！哇，边走边吃还边拉屎啊！太强了！看到石头了。这次我要赢。好的。嗯。你是不是很想吃那颗蘑菇啊？啊，对。对。好紧张啊！好，嗯，怎么你的限制还那么高啊？没有用，没有用，你的干扰是没有用的。不要在镜头前面跳舞。快过来，有本事杀我！没有用，没有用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我安全的，我安全的。没有用，没有用。别跳啊！我有本事，我来啦！来啊！哎，这他在这，我跟你说。呦呦呦！哎，这个位置很刁钻呢、欸。你不要盯那里啦，好烦哦、喔！救命！哦哦哦哦哦！快跑快跑快跑！哇！突然跌倒。咪咪，房子后面不好啊！哇哇！跟他跑，跟他跑！快点跑！呜呜！啊！快跑！快跑！有机会！哇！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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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用力刷到！快跑！快跑！走位！走位！走位！蛇形！走位 ！S 形！不要再卡我！假路！哈哈哈！我被假路卡了！太可怕了！半路偷吃，对。来啊，都不要动！来啊！我耶！好、哦，你们有没有玩那个谁动谁就输的那个游戏？来呀、啊！我喜欢看你们玩。我怎么吃麦当劳啊？那时候我刚刚没看到是谁？是我是我啊，是明明。还是说请麦当劳的是谁？是是是。嗯，在哪里？等他放摄影机来去玩一下，敢不敢？我都在玩啊，好玩来啊！我不怎么死的。嗯，跳吗？哎，嗯，哦，可以。有人肚子饿了，有人肚子饿了。谁？超大声！超大声啊！明明可以跳啊。是肚子饿的声音吗？你有看到我吗，小弟？有看到我啦！有人在屋顶上啦！他说你不会晚上看。
我在屋顶上死掉。喂，刚刚看到你在屋顶上死掉，马上跳下来。你有没有发现？太可怕了。嗯。战术失败。哇，你要请麦当劳了，你先动了。完蛋。完蛋。麦当劳。我要变旋风，谢谢。好。嗯。哪里呢？你怎么那么久没吃饭？不会饿吗？有啊，大吃特吃，左手冰旋风，右手薯条，左手冰旋风，右手蛋挞。哎、欸，你们会为了吃到完美的一餐，分别去很多间店买吗？啊、是哦，你觉得这间的那个？像你觉得这间蛋挞比较好吃，那就去这间买蛋挞。然后你觉得这间的那个面比较好吃，你就去这间买面。我不会耶，不会啊啊！只有你会吗？除非是为了米米，对啊，对，这么想跑，自己吃的话不会。哦，这个在偷偷抱怨吗？啊，不是，就代表什么？我是好男人哦。如果你是被强迫的，眨两下眼睛。我最近都不眨眼了，这辈子不眨，太夸张！我怎么都没有看到沙丁的一群鹿啊？我是原来好的时候肚子饿就下不来了，你用感觉，感觉、啊，凭感觉，我感觉就是凭感觉杀到的，用心去感受，没错，好哦。嗯，感觉对就射。好。啊，感觉错了。嗯。哇靠！附近的蘑菇是被我吃光了哦。你要跑超远。真的哎，哎、欸，走，兄弟，我们一起走。兄弟，回头，你真香。啊，有急事。哦、我怎么附近全部都是蘑菇？那。有蘑菇的地方就会有我们。嗯嗯啊嗯，配点这个什么蒲公英试一下，雏菊。我觉得摄影机最好的方法就是每一个点最外围的点都往内照啊。对，这样就很容易是收到讯号。惨了，我真的是迷路哎、欸。圣诞节快到了，也差不多了啦。对，哎、欸，是寻路吧，还是迷路？忘了、欸。寻路，迷路。可是那是米米啊。哦，迷路。嗯。迷路。哈。哈。哈。嗯。大家都很害羞。不是、欸，你们都没有被照到啊！我的摄影机是摆的多烂，好像真的蛮烂。你应该要照蘑菇，要照蘑菇，你不能对对，因为我吃了镜头后面的蘑菇三个了。哎呀，好挑衅哦！快点，他在镜头后面。啊！差一点，你一手捆进手哦，抓时间好速壮哦。就是假装要射，其实没有。随便射还蛮恐怖的。嗯，嗨，你怎么会猜？射不射你？射不射你？不要不要射，不要射！不知道不知道。射就结束了。偷看一下。我看一下什么？我们的台吗？干嘛？好方法。在哪边啊？哦，米米现在盯着一只鹿，一只蘑菇。嗯，好难哦。还有谁？
是不是你们随便猜一只的？看啊、哦，谁长得最不像鹿？破罐破摔了吗？嗯，哦，肚子饿的声音有点大。肚子饿了，啊、哦，就是你啊！我是我刚一定吓到，快没时间了。你可以差点就杀到了，对，差一点哎、欸！哇哇哇哇，跑！哇哇，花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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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惨了，惨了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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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还靠近他？哇皮了，怎么那么近呢、啊？怎么那么近呢、啊？哇！真是一瞬间。这么可怕、啊！可恶！换、啊、地图了，换地图了。哎、欸，对，换地图了，都会掉下去的、欸、吗？哦，这边有那个、欸啊，有那个又有跳台了，好玩！你玩死了、欸、你！哦，是地雷、欸！怎么又是地雷？好多、哦！天哪，超多！天哪，走！我怎么走？就好可怕哦！没有，我不要动，你们都会饿死。跟你讲，哦，好恐怖哦！什么声音啊？超级多地雷啦！好，是不是旁边有地雷的声音、啊？好像是。放屁啊！怎么走啦？太大声喽！哦。超多哎、欸，这地雷量，好可怕！真的，这不能追逐战，追逐战就会死。对，有人是不是肚子饿，想吃蘑菇了？恐怖哦！你们应该在悬崖边边那边吃，但我不敢走过去哦。来，就这里了。在地雷区吃东西，收起来，好嗨哦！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。小迪说要跳了，小迪，你让我跳一次。有人饿了哎、欸！哦哦，救命！救命！哇哇哇！你踩到了啦，太多了啦，这也太多了吧！超级多，超级多，这些都爆哎、欸！地雷，还来不及玩跳台。嗯，我有点那个哎。什么？好，偶尔会一下。耶、yeah. ！哇，这个人太阴险了吧？他怎么可以把？怎么了？有陷阱不架？你有架过陷阱吗？不是啦，我说。蘑菇长在地雷上面哦，你怎么没吃？我怎么会吃？劲辣口味，好吃到爆炸！好吃到爆！哦，走开啦，屁股很大哎、欸。我都要走走，我都要走没有草的地方哎、欸，太危险了！地雷超多，地雷会在草里面吗？会啊，会很多，我被草里炸炸假了，真的啊？对，太可怕
哦，我差点踩到地雷，吓死我了，超可怕！大家都在地雷区求生哎、欸，超多啦，这么凶。嗯？嗯？但愿我刚刚啊！哎、啊欸，这样也是可以踩到我哇！沉迷了，要不要吃爆米花？恐怖！爆米花！爆米花！我总觉得等一下变成大陆的时候也会踩到地雷。我搞不好你无敌耶，在想。对耶，可是我会掉下去啊！我从那大陆掉下去两次了，感觉安全哦。不管那么多，看来可以变成路人。对，时间不够了，再刷吧。最痛苦的是什么？我还是自杀死的，明明没玩到。哦、白痴哦、喔！不要走，不要顶。哦，他推你吗？会挤到、啊。会耶。嗯，单位碰撞。好恐怖、喔！差一点中。好、哦，是不是要开始饿了？香菇越来越少了耶，它会长啊。哦，超可怕！啊啊！该我啦！我离悬崖越来越近了哦。哪边啊？要跑进房子里啊！哦，哇！一起死了！一起死了！死太可怕了！我的天！好了，是谁？我们可以跳悬崖了。哦，是小迪。小迪来啊！谁先动谁先死啊！好，来啊！哦，没有动啊！哦，这是自由多了，太好了！好。啊！上次领输了，什么？叫全名？上次领输了，可恶！竟然输了，看一下，嗯，这里每一个点都放，好了，这边的蘑菇应该够我撑过冬天了。哦，感应到了。呜呼！应该差不多了，等一下，好了，放满了。哦，有人站起来了。哦，差点自己掉下去。哎呀，可惜。可惜了。真的，走那么不小心。我上一场在玩的时候啊，就是有一只鹿走到我前面，然后我那时候蛮饿的，然后他就卡着我，然后我都动不了了，他就把我卡住了，我就一直觉得我想去吃东西，这条死鹿给我走开，结果他卡很久，我差一点就要饿死了。
力气。那、啊、你饿到底还能走路吗？我超级超级慢这样而已。饿到底就站起来走。哦。对。嗯、就是被迫站起来走这样。哎、啊，你不要挤我！哎呦喂、欸，真的哎、欸。哦。怎么那么多叫声？嗯？哎呦，长出来了！那边的分你吃，这边。啊！乡巴豆妖啊！不对。你还好吗？你那边有东西吃吗？哦，就你在跳，哎、欸，他们有一只跳起来呢，刚有一只跳起来呢，他卡到悬崖上，你好强哦！傻眼！哇、wow ，嗯，这颗蘑菇好吃哎、欸，红珊珊，白干干。吃完回家弹板板。这一只啦，不对，那就这一只。哦，都不对，都不对。你刚刚二选一的时候，刚好真的是。哦啊！吓死我了！你说我了，走走路。你说二选一的时候，你刚刚二选一的时候，我真的是其中一个，吓死我了。可恶！刚刚没救，露诺掉了好久。我想说他是没东西吃吗？想去帮帮他之类的。超好笑，超好笑啊！对，然后你就去射其他的路。你是故意的，我刚刚想说怎么办？好好刺激哦，好好玩的。小弟走了，小弟走了，要饿死了。走走走走。那很好笑哎、欸！我故意肚子饿已经站起来，然后躲在一个大石的后面。对，我看到你一直站着。然后你刚刚又没有讲话，我刚刚以为你宕机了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在深呼吸，紧张啦，紧张。好，太紧张了。你在遛猎人。好、哦。好、哦。怎么了？有声音哦。哦这次有人在我附近吃、欸，哎，是你吗？对，是我。对，对，对，就是我，是我啦！你很皮耶、欸！你会死，你会死，你会死！哦，不用杀我、啊！你怎么知道我在那里？我听到爆屁声了！可恶！我想要趁人不在，我偷偷跳上房子上面。你的屁太好认了。可恶！闻屁而来，太坏了，太恐怖。嗯，嗯，什么声音啊？他在思考。哦、嗯。哦。每一只都很可疑耶，很可疑，因为是我啊！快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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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边了，走边了，快跑！哇，救护车强哎，你躲过，你躲过了，可怜，有路人被射，有路人被射死了，吓死我！啊，你看，说很可疑，前面就是我，我超可疑。欸、露露很会观察哎、欸，对啊，很会观察，吓死我了！在哪里？你怎么在笑？怎么了？你在附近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我刚刚只是不小心按到站起来。啊！哇，太酷了！我刚刚吃东西，还要站起来，吓死我了！
啊！繁星好强哦，繁星，走位之神。你也是走位之神，你是逃离路之神。对，逃跑之神。这游戏真的会让人变安静，很紧张，很紧张。哦，强哎！啊！怎么了？繁星砸死！猛哎！你要吃石头戴大颗了？直接讲出来！超强！繁星总是。风骚走位，绕来绕去，真的超强。那好多蘑菇哦，蘑菇。怎么饿了？转头，刚好他转头，露露在我附近一直走来走去。真的一个一个慢慢观察哎、欸，对，可恶，太可怕了，小心哦，可恶，太猛了，我好几次都在生死之间徘徊，对，我弄的真的好会追踪哦，很会观察哎、欸，超强。露露好像有发现那个，有发现诀窍，对，他超会追踪。啊，这里很多只呢，要读一只了。他没时间了，要不要读读看？哎、欸，读错。哦，喂，我在你旁边，在后面。好啊，小女孩，哎、欸，你超远的啦，白痴哦、喔。哇，啊完了，追到，最远的房子。哇！快跑！啊，超远！完了！哇，滑下去！太黑了！真的有够黑！太黑了！太黑看不到。我们要最后一场了吗？可以啊！好，最后一场啊！来站着不动！啊，是我、欸！秘密哦，我超不会当猎鹿人。胡说！刚赢烂了呢。来啊，跳上面啊！二号没成功。哦，跳上面啊，跳上面啊，来啊！哎呀，跳上面的，没成功。你们是不是在我附近呢？好嘞。哦。我只听到屁的声音呢。会放你。紧张哦。嗯。紧张喽，嗯，我想到，还没升到，笑死，啊，哎，投入间谍啊，卡着我，笑死我。嗯，等一下哦，小迪呢、嗯？是你吗？
该跑该跑该跑。白痴！你不要盯着我啦！会害羞，太会了吧？不是，小婷肚子饿到站起来，然后咪咪刚好回头。对，超难。我看到整个大笑，笑死了。嗯。刚在这里有看到有人在吃东西哦。嗯，我很会看，是不是你啊？这是什么油鸡店？我就盯着你。你看，我不会当猎人的。啊，按错了，等一下。超会当，真的超会打。我按错了耶。你按到什么东西？我一直按到那个要放摄影机哦，然后我不知道怎么取消。你在帮他打聚光灯吗？这个镜头好有投资路哎，笑死。嗯，嗯，怎么多路啊？这里不要笑繁星啊！好哟，你笑啥呢？你笑啥？你的笑让我回头了。你好雷，雷队友。好啦，那我好了，感谢大家。不 对, 对，你不是雷队友，你是间谍吧？他刚刚汇款给我，你是不是？没办法，你是不是有收钱？有，给你发票。他给我新鲜的香菇吃。好啦，太坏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就玩到这边，然后感谢繁星啊、洛诺啊、米米还有双师弟，大家一起玩。感谢大家、哦、我也想爬上去。行哦，你们都爬上去耶。我是上上面饿死耶。为什么我上不去耶、哦、等一下大家一起站起来就可以拍张照了。好、嗯、啊，我们在这边拍照好了。好啊，哎，好，要不是等肚子饿就会站起来。先拍啊，这是自拍吗？哦，这个位置。我们这样，你拍好了，我们要按的 shift 的不太好。不用按了、啊，不用按、啊，我不用按、啊，不用按、啊，哦，对好、哦、对好、哦，对呢。小迪要站进来啊，可是小迪是第一人称，所以他没办法拍，所以要你们拍。就我拍，米米拍吧。好，要的，哎、欸，我看啊。好拍的，超吵，哇，超吵！这模组鹿角拔掉很像狗哎、欸。啊，我可以拉近一点，我再拉近一点，等一下。哎、欸，真的哎、欸。对。可以拉那么远哦。哦。好了，我拍好了。好。你在干嘛？我们敲二。好，大家辛苦了，耶！耶！辛苦了。好，二来可以跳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你猜哪个是米米啊？嘟嘟。哎、欸，对啊，你猜哪个是米米啊？你猜哪个是任老婆时间？任老婆。你都总认你老婆的眼睛、体味、体型。哦，这三只是吧？对。对、感受一下。不可以偷看啊！哪一只呢？来，触觉招。我看一下啊。啊！你谁？啊！我觉得是卷飞。好，你把不适合那两只杀掉。OK。对对对。这一只不是。这一只也不是，就是这只。哇！你选对。够了！吃掉了我耶！有人偷看直播。太强了！太强了吧！你把这在场不是都杀死，快点把在场不是都杀死。太多了，一个杀错。那个，这不会杀错了吧？真的杀错就是你故意的。
好的，好的。白沙、啊，就可以就可以回家了。回家，回家。我要回家，走回家的路。我要回家。米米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？米米。老公。啊，踩到了。老公。哎，老公。等一下，救命啊！我自己跳，我自己跳，不要吓我。老公，我要吃麦当劳。空手走位，我等下买给你，我等下。我要吃麦当劳。哇哦！太可爱了。哦，好了，好了，感谢大家。好了，好了，感谢。嗯，感谢大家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结束，结束。那我们就解散喽。好啊，解散，解散，自愿地解散。大家都订阅起来一下，订阅大家的频道。对。哦，繁星露诺，绵绵上市规定。好的。好，各位，那我们就玩到这边。好，大家拜拜，感谢，拜拜，拜拜，好，拜拜，好，我们回去直播房间，拜拜。哎，这款游戏，哎，好，主机好热哦。哎，我其实等一下不知道玩什么，我就直接关台。对啊，今天没有玩什么。其实有点困，因为今天有联动，所以才熬着没睡。阿苏莎安安，好阿苏莎，啊无名，啦啦啦啦啦 ，YT 的安安，什么色？不是这路就可以站起来啊？起来吧，跑吗？跑吗？跑吗？我猜，我把你揪回去了吗？揪哪？揪去 YT 吗？就去米迪台。哦，玩到好热哦，流汗了。觉得流汗不是因为，就这游戏有问题。这款游戏不知道为什么真的好烫哦，我的出，就是之前没换荧幕前，我真的荧幕都还好，没有处理什么东西。结果换了荧幕之后，才正式启动我的显卡，才开始热了。嗯，嗯啊，哦喵呀，喵，嗯，没意外的话，应该是等一下关台后去睡觉，这样。那作息很奇怪吧？昨天还30小时没睡，今天早上蛮早起床的啦。好了，我们要就团热看看哦。我看的，我看。哎，奇怪，为什么我图形左边清一色都是可以去那个的拜访，要敲门，奇怪了。看了有点害怕，其实就是有点密集恐惧症。好啦，大家晚安，说晚安，说晚安，快点。到10分截止。啊，如果明天下午，因为应该说我起床，我中午下午会开啦，因为有些游戏还没玩过。七月拜拜，利恩拜拜，啊，苏莎拜拜，雪莉拜拜，火鼠拜拜 ，YT 的有没有？50场没断掉哇！
我那个开了又断，断了又开的事情，你都没影响到。加什么？好，晚安，晚安，关喽，关喽。